今天我们来讲 Otto 大冒险系列的 See Otto Say Hi The Adventure of Otto 这个小机器人小鸟。See Tweet come, see Otto say hi. See Tweet go, what will Otto do? 看到小鸟来了啊，小机器人 say hi。看到小鸟走了 ，Otto 会怎么样呢 ？See Otto say hi。这个 Otto 看到了小鸟啊，跟他说你好。See Tweet come 啊，看到这个小鸟 tweet 啊 come。这 Otto 在这吃薯片 chips。See Otto say hi 啊，看到了 Otto 呢，说你好。Want a chip? Do you? Huh? Do you? Huh? 他说你想要吃薯片吗？想要吗？要吗？要吗？See Tweet go 啊，看到小鸟飞走了。See Otto go, come back。他又看到这个 Otto 呢，哎，也跑起来了，追着小鸟啊，说回来 ，come back。Do you want all the chips? Do you? Huh? Do you? 这 Otto 说，那你是想要全部的这些薯片吗 ？All the chips？然后他开始一个一个都拿出来了哈。这个小鸟有点害怕，躲在树后面。See Otto go, see Otto go, Otto go 啊！他看到了这个 Otto 呢，往这边走，然后 Otto 在这干嘛啊？钓鱼啊 ！Fish, yum！ 哈，他拿了个鱼，做了一个鱼给他啊。要鱼吗？很好吃哦 ，yum。See Otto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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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又看到 Otto 走开了哈。Otto 又干，在干嘛呢？你看。这个鸡蛋啊，这是在搅拌。Cake, yum！ 哇，他做了一个3层的蛋糕，上面还有一个小2层的蛋糕，上面有一个小草莓哈。说这个蛋糕啊，蛋糕吃吗？很好吃。Warm tea, seeds, see Otto try so hard。后面呢，他又拿来了 warm 啊，这个蚯蚓，或者是 seeds 啊，种子，还有茶 tea。看到了 Otto 呢，他很努力啊，他 tries so hard。See Otto try so hard, rats。他呢很努力啊，但是还是不吃，他有点就是抱怨啊，他说没意思啊。See Tweet go 啊，看到了小鸟飞走了。Go Tweet go 啊，这个诶，一会儿这个小鸟跑过来开始吃这个蛋糕了，对吗 ？Yum yum yum， 吃这些东西 ，sip 啊，喝茶是吗？See Otto hear Tweet， Yum yum 啊，他呢看到了这个小机器人听到了小鸟的声音。See Otto see Tweet 啊，看到了这个 Otto 看到了小鸟，哇哦 ，Yum sip yum。See Otto say hi， 看到了小机器人 say hi 啊，跟他说你好。See Tweet 啊，看到了小鸟啊，对，小鸟也鸟叫了。哎，有一个大惊叹号，怎么回事呢？Tweet 啊，好多小鸟都飞过来了哈。嘿嘿 ，Hi Otto 啊，这些小鸟呢都跟小机器人跟他说你好啊，他做了好多好吃的给大家。很可爱的一个小故事啊，他很开心啊，小鸟都来了。这个应该是作者啊。好，一本很短的小书啊，讲的开始了一个他的大冒险系列，奥拓的大冒险系列，希望你喜欢，爸爸爱你，拜拜。